来了来了，捡蛋了捡蛋了，又来了，带你们捡蛋，3个鸭蛋，这里边是4个，看看这里头俩，这里边没有，应该是没有，这里也没有，这都没有蛋呢。看看这窝有没有吧，这窝里也没有。今天这是几个？9个，这里边有1个鸡蛋，这里1个，这窝不错呀。这是几个？8个，感觉今天又是鹅蛋会比鸭蛋多的一天。6个，8个，这里边有个蛋呢，一个绿壳鸡蛋，一个，这里边是2个鹅蛋，这是10个，这边也有一个，11个鹅蛋，看看他这有没有蛋，有啊，2个鸡蛋，这里边俩，这里是俩鸡蛋，一个非洲雁蛋，这里边4个鸡蛋，这上面2个鸡蛋，没有了，又到你这儿了，今天应该有一个吧，有一个，这里边俩，那里边没有，只有3个鸡蛋，这里边也没有，你干啥那个呢？嗯，呀，怎么事儿？你又跑这里来了？有没有蛋？啥玩意儿也没有啊，没有。这边就这些，这里鸡蛋是10个，5个。10个，哎呀，这家叫唤的，这里是8个还是9个？这4个，一共8个。这里也不少啊，11个，5个，9个，11个，这里是6个，这窝5个，这里边7个鸡蛋。
这窝5个，这里就1个。哟，差点跳这筐里边。3个。哎，一共7个。这怎么还1个呢？哎呀妈，这还卡在筐沿上，还坏了。这个先搁这块搁着吧，漏了那个。这里边有1个，你可别在这叫了，你有点猫头鹰了，叫一烦，叫个没完一天。这起来几个？今天3个，3个。在这边6个鸡蛋，几个？5个。这里边3个，2个。